对他这个五个你看你为了整体经李院长说的清楚，入地宝经中呢要入菩萨问师徒总持王章句面对孔持王章句，何人不见禅师如何呢？怎么不见禅师如何呢？怎么没有见到禅师如何呢？果然一注业以往期的所造的那个正业往期所造的业太重了，所以见不了佛。一味忘故，怀疑心呢也没有断，所以不能见佛。有缘心故，以为有缘的贪心呢来修的法的缘故，所以不能见佛。无方面故，您呢念的不如法，不合乎了这个法门方面法门，所以也不能见佛。要能无心无一悔，你要能力没有心也没有一悔，你绝对专注，你决定一心专注这个反复或者反应